介绍。我们刚刚听了很多，就是我们邻近的东南向18国国家有好多的虫媒传染的疾病可是我们还是会去这些地方旅游那或是工作那因为旅游这件事情还是很吸引大家的那今天这个议题相对轻松也重要，那以前也蛮少讲到的就是这个旅游探险那旅游探险就是我们就讲上山下海到高地或是到极地这样子的一些旅游的内容那最后呢就很轻松，那也就是带大家 review 了一下我们这个一些东南亚我们18国有哪些可以让大家去旅游的或者是了解的地方。那首先呢，我们在我们的门诊或是一般我们想要了解的话，一个旅游最重要就是它什么时候出发去多久停哪里那旅游的那个季节的考量很重要。再来呢是会到郊区呢还是在都市区那是像背包客一样有着非常多的这个冒险犯难的这个内容呢，还是就是一些商旅啊或者是这个豪华之旅，那住的地方也会有很多的考量。那在这么多年来呢就是旅游越来越兴盛，所以除了一些旅游的一些旅游团之外啊商旅之外，多了很多像我们有些背包客啦，或是我们有很多的就是亲朋好友会去看极光啊，或是去一些比较深浅的潜水的地方啊等等那这个今天呢就会带大家介绍一下 Safari Safari 是什么？这个不是那个 iPhone 的那个搜索引擎，它指的这个是那个东非那个，它指的是那个非洲草原的动物大迁徙那现在就是专门指这个，就是像肯亚、坦桑尼亚交界每年会有固定的时间就会有这个熟门熟客来我们的旅游医学门诊询问，那打一些相关的疫苗，所以 Safari 指的是这个非洲动物大迁徙，在我们旅游医学里面这样子。那当然还有一些人道救援啊 NGO 团体都有可能会跟大家询问到旅游医学门诊询问一些相关的风险好，那在 CDC 有提到说这个 adventure travel 旅游探险指的是什么呢？它其实并没有定义的非常的严格，原则上呢，只要是在一个比较遥远的地区通常比较难以接触资源的，在它举例里面呢，包括就是像爬高山啊或者是说这个滑翔翼啊、降落伞啊、泛舟啊、攀岩啊、垂降啊这些都算是。那它总结来说呢，会有怎么样子一个特色？地处偏远，像山上，其实它的医疗资源相对不足一旦就是有发现一些山难的时候，往往救援是不容易的那气候变化非常的剧烈，可能是极热或极冷那从事的内容风险也比较高，所以更会建议这样子的一个旅游的内容，更应该在旅游前的4到6周来旅游医学门诊跟医师讨论一下。非常多的就是注意事项，刚刚提到的像是太热的热中暑、脱水，或是冻疮、低温。高山的话，今天带大家就是看一下高山症。那高山症的这个重要性和发生率非常的高。最近这个国人都很喜欢攀爬百岳，不管在国内或国外。因为红景天这个过去著名的好像有效的这个预防药物，近几年来就是发现很多人使用之后还是有一些症状所以我们如果在那个背包客啊或 Mobile 01的网站上面打上高山症，大概会跳出1000笔以上这个在旅游医学门诊看诊的经验所以高山症这是一个非常重要 popular 的议题那再来就是一些在潜水啊或是泛舟啊可能会相对遇到的一些危险。那这个是在尼泊尔境内的一个很著名的一个山脉叫马拉斯卢峰，8000多公尺它是一个很著名的一个圣地。大家猜猜看，它主要是大家来这边做什么？它的特色就是高、宽阔很少会有这样一个山脉可以看到它被围起来，但是很高之外，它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平坦的，也是平原的高地平原所以这个了解人都是来这边就是进行这样一个探险旅游。接下来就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讲的 acute mountain sickness 急性高山症。高山症这个大家就是
耳熟能详，常常听到。我在过往如果在民众卫教啊，请大家就是反映说有没有这样子类似高山症的症状。在以前的这个学术研究论文里面，大概是5到10%，但是我发现来听的民众的反应啊，大于这个 percent 数。那什么样子的情况会发生呢？当然就是低压、缺氧，而且上升的高度超过身体可以适应的能力。需要存在着这样子的条件下，才容易产生高山症。那等一下就带大家看一下这个所谓的氧气分压和低血氧的这个部分。我们虽然讲急性高山症啊，但是其实有3大类。第一个呢是大家最常会遇到的就是比较轻微的症状，通常在抵达高地。我遇过反映说出现症状的最低的一个这个高度是2000公尺以上就有民众会出现。那我们一般是越高攀爬越快越容易发生，2500到2750以上比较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症状。症状的典型的核心是头痛。那会合并的呢，就是一些 non-specific 的肠胃道的恶心想吐、食欲不振那一些晕眩和睡眠 insomnia 的状况。其实一般来说，只要没有加重一些负担或是继续攀爬，症状都在1到2天内是会缓解的。如果说没有注意到继续进展的话就会产生这个高海拔的脑水肿或肺水肿，这2个死亡率呢都接近100%。所以我们的目的呢，就是希望能够提早警觉acute mountain sickness 的发生，及早去做预防和治疗，而不要进展到后面严重的疾病。那我们通常在旅行前就会说，大家先看看自己是不是前往高海拔的地方。其实很多地方像有些人会去秘鲁，秘鲁就会来，因为黄热病、疟疾还有高山症的用药，就通常会来门诊看。知道说，一到城市其实就已经海拔3000了。那所以说，很多地方其实在坐飞机，就是在到机场之前就需要开始服用药物了，并不是只有爬山才需要因为我们到的地方有可能那个机场，像四川如果到大陆去，那个机场都超过2500公尺。那我们的亚洲东北亚的第1高峰在台湾了，也是蛮厉害的，大概有4000公尺左右，比这个圣母峰没有差很多就大家看一下世界高峰。那这个当然就是不好意思，这个是那个讲错的是那个白朗峰、圣女峰啊，这个是我们的这个第1高峰圣母峰。那为什么说可能不知道呢？大家来看看左边这个是所谓世界最高的机场在哪里呢？在玻利维亚中南美洲首都拉帕斯，已经超过4000了。所以他们那个机场里面也不是充满 AED， 充满氧气筒对，就是他们很多人一下飞机就不舒服了。那还有一个更厉害的是，这个铁路最高点大家可以想见是在中国大陆它多高呢？它在拉萨段超过5000公尺即使在他们的每一个车厢都备有氧气筒，其实还是常常会有人有症状所以我们现在的旅游这么的兴盛上山下海，但是很多的疾病啊，还有一些症状是需要被注意的。那看完了这些这个旅游的照片之后我们来看看为什么说海拔上升很危险呢？我们大家知道，大气压力跟氧气的分压是跟海拔高度是有相关的。到3000的时候呢，我们氧气分压大概是海平面的70%，到5000的时候大概剩一半。那只要是爬到7、8000，没有人不出现神经学方面的症状的，只是说怎么样去预防，怎么样去处理。整个的 pathophysiology 就是大概2大类一个就是我们的肺部会这个肺小动脉会收缩嘛，因为我们过往就是学到这个缺氧的这个血在血液里面流动的时候，在肺动脉里面流动的时候，它会 constriction 避免造成这个 VQ mismatch。简单来讲，就是不要让已经缺氧的这个血跑到组织里面去做气体交换，所以肺动脉会收缩，肺动脉会高压。那这个部分久了就不行，肺部就会受伤。那第二个，我们脑部就会 dilatation 嘛，这个我们可以理解就是每次在这个缺氧或者是我们讲的一些就是需要做 accommodation 的时候，脑部会做放松的动作，这是造成脑水肿的原因。
那一旦我们的 acute mountain sickness 没有好好的处理，这两个部分一直持续的进展，就会危险。那大家都说以前如果大家有听过，都说高山症跟体质比较相关，跟年龄啊、跟很多啊都没有相关。为什么呢？因为其实高山症它要缓解是需要身体去做高度适应的。怎么适应呢？我们缺氧的时候，身体会加快呼吸，所以 CO2 会 wash out。那 CO2 wash out 之后，我们肾脏呢，会把这 sodium bicarbonate 就是推出去，这是我们大概可以就是了解的一个酸碱平衡。那我们基本上是认为这是一个基因导向，到底我们身体多久产生这个高度适应的酸碱平衡呢？每个人不一样，可能要现在都很流行跑 GWAS 啦，可能要跑个 GWAS 看哪些基因是会影响到的。也因此在过往研究都说，没有年纪越大也没有说有什么 hypertension 啊等等的，我就比较容易高山症。高山的一些血压、心血管的风险会增加，没有错。但是 acute mountain sickness 跟这是无关的。那也因此我们就会做一些risk factor 的 survey 啊，然后还有一些卫教的部分，我们来看看。那在看危险因子之前，就看一下这个是嘉明湖啊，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在座前辈或同仁有去过的。这个真的很漂亮这个在台东海拔也是超过3000的。我们病房有护士和医师就是结伴去参加过，后来有一半都说他们有高山症。为什么？第一它高啦，第二这很漂亮，这个号称天使的眼泪，这个应该是没有特别美化过，因为我看他们自己拍的那种不专业的照片也是这么漂亮。他们通常因为它这是一个高山盆地，然后中间是积水，常年积水，所以大家可以想象要去那边的时候会有怎么样的情况。他们从那个山中小屋3000多公尺出发到这一个天使的眼泪，再回来，这个过程可能要8到10小时。在一个高地平原、高地盆地，它会造成救难不易，我让没有办法很容易 approach。那第二个就是说，就是要背着东西走那么久了。我们体力的耗竭还是会增加缺氧的发生。好，那虽然没有良好的筛选工具可以预测个人高山症的发生，但是有2件事情是可以做到的。第一个，只要过去曾经发生高山症的，一定要用预防的用药，并带一些治疗的药物。第二个，上升的高度绝对是最重要的。刚刚讲，我们每一个人都有高度适应酸碱平衡的能力，不知道谁比较快而已。但是只要你给他足够的时间，发生的那个可能性就会降低。好，那什么样的体质有相关呢？我们的运动员不见得比较不会发生它跟评定的体能表现是无关的。但是2个疾病比较会，一个是 COPD， 我们的慢性阻塞性肺病和一些肺动脉、肺部的疾病；第二个是不稳定的心脏病，包括 heart failure 比较厉害，最近有一些 angina 的症状。但是如果是高血压和控制良好的 acute coronary syndrome 是不会增加风险的。我们蛮常会有人来询问这个部分，说：我有血压的问题，那我有曾经装过支架，可是已经现在都是稳定，能不能去爬山？这个我们会给予卫教。其实只要风险评估控制良好是没有事的。那在糖尿病的病患呢，也没有特别增加风险，只是说在高海拔会有一些case， 就是说明说会有这个视网膜出血的危险。但是其他说会有些急性的身体的调试上面的问题是并没有因为这样增加。那我们会把危险因子呢分成内在跟外在。那外在就是刚刚提到的海拔的高度，我们一般都是希望睡眠的高度，就是你可以往上爬个500-600，那再往下降个200睡觉，睡眠的高度稍微降一点是有好处的。那外在的一些活动啊、体温或是这个太嗨了在山中喝酒，这都是不利的。那内在的因子就是刚刚提到的这些为主。那虽然和基因有关，不过在过往的 epidemiology 还是认为年龄大女性是会发生比较高。那它只是一个就是流行病学的统计，就是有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现象。怎么诊断呢？有
很复杂的这个 score， 不过因为时间关系，大家只要简单记住左下角。第一个有登高，一定要登高嘛。第二个一定要有头痛，核心是头痛的症状，然后再合并其他刚刚提到的任何一个症状。我们高山症最重要的是警觉。我们有这个就是台湾的这个高山向导高山症死亡的案例，在前2年他其实就是因为没有注意到，觉得自己不会，就比较容易发生。我们只要有提早就是预防和警讯，就可以减少这样的发生。那肺水肿呢，重点就是休息状下来咳嗽和胸闷。那我们是不会在这个高山做这个听诊等等的，所以这个虽然有一些诊断的 guideline， 但是它的这个效果不佳。我们一般都是会卫教旅客，然后导游领队，所以最重要的是休息状态下有咳嗽、呼吸困难和胸闷。那高山脑水肿呢，最重要的一个症状是步态不稳，就是让它走 tandem gait， 只要 tandem gait 没有办法走，就要下山。可是高山症还是很常被误认为其他的，因为毕竟是 non-specific 的症状嘛。我们出国，如果说是台湾，可能还没有时差的问题。很多时候，如果你是去中南美洲啊、非洲、欧洲爬山的话，这个 jet lag， 这个我们一些时差的问题，或者是合并的一些感冒啊、旅行者腹泻啊、晕车，都是类似的症状。我们都是卫教说先当是，我们先当是这样子的一个不舒服，只要有怀疑。那当然也是要鉴别诊断其他重要的疾病，好像是比较厉害的感染。那一般行程设计都是希望，3000公尺以前要住1晚。那原则上呢，就是500公尺的话就要休息一下，这是一个基本的概念。那如果可以的话，慢慢上山，可以爬很高，可是晚上睡在较低的地方，这是一个基本的概念，那也是提供大家参考。如果发生怎么办？原地休息，下山给氧，这些都是可以的。那氧气的话，就是有的人会在这个像中山北路登山有像那种一个那种我们讲的那种保特瓶，可能有15分钟左右的这个氧气的这个纯氧的这个使用的量。不过最重要的其实就是下山嘛，休息就还好，就是休息，就是留在旅馆休息，不然就是请人陪你下山。那还有就是还好的是，现在的药物呢，就是它的预防和治疗效果是还不错的。我带大家看一下哈。那第一个呢就是丹木斯，那其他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个比较详细的图。丹木斯呢，它是一个第一线的用药，它可以预防也可以治疗 acute mountain sickness， 它是一个利尿剂嘛，但是不是每个利尿剂都有效的。好，因为它的这个 receptor 呢是专门在在我们的 renal tubule 那边就是加快的 sodium bicarbonate 的这个排出，所以让我们的高度适应的速度快一些。所以你用其他的 Luxis 啊，其他就是 Natrix 这些并不是专一的 receptor， 是不会有类似的效果的。但是因为它是利尿剂，所以我自己有使用过，去爬那个白朗峰的时候，它真的是会有我听到最多的，这是临床上也是手指末端的异样感，麻麻的、怪怪的。但是因为我们是早晚使用嘛，原则上大概在下一个剂量之前，那个感觉就会消失了，而且很轻微。那原则上磺胺类过敏是不能够使用的。那其他呢，我们大概会就是顺便大家带着是这个治疗的用药dexamethasone。那阿达雷腾因为它有血压降低的这个副作用，所以开立要小心。有时候大家会说，那个西力士啊和瓦亚瓜有没有效呢？这2个药物呢，它好在预防和治疗这个 pulmonary edema 这个部分是比较有效的。acute mountain sickness 的那个效用不是那么的好。那而且价格也昂贵了，像瓦亚瓜的话是500 mg Q8 使用，50不好意思，50 mg Q8 使用。然后这个丹木是1颗才2块钱，瓦亚瓜1颗要400多，所以一般来讲，第一个是价钱，第一个是那个学术上的证据，在 acute mountain sickness 的第一线用药和它帮助高度适应的这个部分。那像其他的药物啊，他们都对高度适应是没有帮助的，他们是本身的机转可以去预防或治疗这些疾病的症状，
但是对高度适应的速度是没有帮助的。这也是为什么会选用丹木斯的关系。好，那很快的带过其他的部分。这个在清迈也是我们这个东南亚18国好朋友的这个很有名的一个，现在说是世界最长的天际飞索，800公尺，很长。大家可以像泰山一样这边就是做这个绳子，就是从这个比较高处往下。它本来是生物学家进入这个热带雨林啊或亚马逊河做一些研究的时候设计的。后来大家觉得这样子飞来飞去很有趣就变成一个旅游的胜地了那这个部分呢，就是给大家参考一下，在清迈附近。那接下来讲第二个疾病，很快带过，这个发生率不高，但是我觉得在这个我们讲的潜水课是需要了解的。这是今年的台湾的报道就是在台湾在中部的地区只是因为要查看大楼地基潜水30公尺，上岸后就得了潜水夫病了，恶心、呕吐、肌肉酸痛经过高压氧治疗才好一些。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潜水夫病。其实潜水相关的疾病非常的多啦包括一些溺水、低体温啊甚至压力造成的感染性的疾病都很多。那我们今天就简单的以这个减压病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减压病其实就是气泡发生在身体各个的地方，但是如果发生在动脉气体栓塞是最厉害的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特别跳出来讲。它呢通常就是在因为潜水夫病可能是在上来之后几个小时或半天发作，但是动脉气体栓塞通常是上来的几分钟内就会出现意识状态的改变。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1.5公尺，1.5公尺不多内我们有时候可能去垦丁或哪边稍微深潜一下就可能超过还好的是它大概出现在3个部分。第一个一定要大概基本上还有一些 lung disease、asthma、COPD， 健康人比较不会出现第二个就是它上升非常的快，而且闭住呼吸所以这个一般来讲潜水教练都会卫教。减压病怎么发生的呢？我们小时候学过的这个亨利定律这个压力越大我们气体融进我们的血液，就是这个容积里面越多，那我们快速上升的时候气体就跑出来了，跑出来的时候呢它就会到处跑那只要到3公尺以下的气体就会发生，像刚刚讲那个30公尺上来又很快那这个真的很难避免。还好在一些游客的这个潜水发生率不高大概0.01到0.02% 而已。那因为刚刚有说会到处沉积，关节啊、皮肤啊、淋巴、神经，只要是可以溶出我们气泡的地方都可能发生，所以就依照严重度分了第1型和第2型。好，那有一些浪的疾病啊、心脏疾病，或是有一些存在有气体啊等等的这样子的无法平衡的一些鼻窦等等问题，这是潜水的禁忌在这个 Lancet Review 里面有告诉大家什么时候要担心这个症状呢？你只要有潜水，然后在潜水后出现了关节或任何地方的疼痛麻感持续因为不管是全部的症状和第一次出现的症状，有1半以上就是疼痛和麻，基本上就是关节处，因为它是在肌腱啊或是一些我们韧带部分有一些气体的膨胀所造成的，所以关节疼痛啊这是最常见的。那如果说发生在神经，会有一个 girdle pain 这个比较少见。诊断就是刚刚讲的症状，只要有潜水合并刚刚提到的疼痛麻症状所有的抽血和image都不足以帮助诊断。那治疗的部分我对病人对来看诊最大的卫教就是潜水后的12小时是不能搭飞机的因为我们潜水后搭飞机，我们这个飞行的时候舱内的压力又降低这个会让可能本来比较symptom 或比较轻微的症状加剧。那不管怎么样啊，只要有怀疑呢，都需要去做高压氧的治疗，去召会专家来处理。这个可以看到，这个是 Duke 的这个加压舱，他们都会有一个加压的 regimen。在长期的 outcome 如果有神经血的症状发生大概有1半的人会留下后遗症包括轻微的一些麻痛感到可能影响到走路、排尿、排便或是性行为那因为这些症状呢，有时候它可能到院会再轻微一下，可是过一阵子又会再恶化，所以轻微的伤害也是必须要请专家会诊，而且进行高压氧治疗的。
那讲了好像很多的风险哦，那为什么大家还是会去潜水？因为真的是太漂亮了。这个地方在哪里？这个也是我们附近的国家，在菲律宾，哦，叫海豚湾。哦，其实距离马尼拉没有很远，哦，他们大概都是拉车过去，大概有30-40个这个潜水的圣地，都非常的漂亮，是目前在我们这个邻近国家很有名的一个地方。哦，因为好像那个就是一些澳洲啊、纽西兰有一些污染嘛，哦，那这是一些新兴的地方，带大家看一下。最重要的是最后哈。太多的疾病要了解，不管是虫媒传染感染的部分呢，或者是一些非传染性的疾病。那如果说大家要从事的是一些觉得自己也旅游过蛮多国家，想要进行一些探险行为啊，那更应该在出国旅游前的4到6周到旅游门诊来做健康的咨询。那我们有这个教育训练的中心网站。然后刚刚我们的组长有提到的，全国有27家合约医院，北中南东和所有的离岛。那最后是出版品的部分，我们每一年都会出版，大家都可以索取。刚刚来报道的，大家应该有拿到我们今年出版的这个健康旅游快乐购新南向18国家的一个介绍。那如果有需要索取任何专业的或是合并一些旅游相关的都可以跟我们的这个中心来索取。好，那很谢谢大家今天就是待到中午，那听我讲了这一个讲题，好，那以上谢谢。